就是打击能不能够发挥出来。打击还要再观察一下，这个球是打到了在左外野方向的一个飞球。全垒打，全垒打，哎，是在界内啊，这是全垒打，哦，厉害厉害。才讲到打击还要再观察，结果就来了一支 solo home run， 洋炮也发威了 ，Eddie Rogers， 他的打击能力要比八叶子好，嗯，所以啊，如果八叶子放在第八棒的话 ，Eddie 来打第五棒，那个效率会更好。看起来他跟球的动作跟得还不错，这个球很明显的变化球投在高的位置。好，这支的全垒打呢，也是台电的团队第三支的全垒打。嗯，这个球变化球带得很好。嗯，所以包括林根伟还有许基宏这两位的本土选手，现在洋炮也发挥了 ，Eddie Rogers 呢敲出了全垒打。接下来打击的黄文明也是第一个球出手，结果打到是在右外野方向遭到接杀，跟他在第二局打的弱点很接近，对，差不多。那次是垒包上面三垒上有跑者，再来看一次这个球，变化球在内角高的位置哦，所以被带到以后正好在车布边的位置。我要看这个球是在界内，哦，可以理 replay 啊，嗯，可以理 replay， 但是毕竟这个还是全垒打，我看是全垒打。